大爷啊，往这里看啊哦，刚刚那个卖猪肉的说他这是唯一一个这个黑猪肺啊，哦，这个黑猪肺他说38一个，你看值不值？ 38一个哦行，走哦，值，那我就没吃亏大爷。哦我给他讲到36。 36，哦36 36买的，你看行吗大爷？行。哦，那你这边给我加工一下得多少钱大爷？老价钱5块钱。哦，5块钱。哎，原则性还是这么强。哎，我是有原则的。哦，大爷，我偏给你10块钱行不行？10块钱。哦10块多加辣椒。哦，那好大爷。好。哦，要改一下刀大爷。改一下刀。哦。大爷，你的刀是不是不快了的呀？还快，还行。哦，我看他切的怪费劲。不费劲。大爷，你的生意让你这些老侄子拍的是越来越好了，是越来越差了？都连我的摊子亏黄了。哦，这些老侄子他们不是来帮忙的，他们是来捣乱的。哎，都是的。哦，这个还是要用猪板油的呀。哎。只要不费成本都用猪板油。哦，只要和猪有关的菜都要用猪板油。哎。哟，大爷放的调料还不少呢，放的干辣椒，还放点干辣椒。哦，大爷这个要河北炒菜要河南来下锅。对。哦。哟，这个猪肺还不小呢，不小。大爷抓了好几把哈。哎。大爷，你今天是不是没带秘制料？我怎么没看见你的那个自己研制的那个秘制调料？秘制调料啊，今天忘了拿。哦，忘了拿了。哎。哦，大爷还洗把手。我得洗把手。哎呦，干净卫生哈，大爷。对。哎呦，这都煸出来香味了哈，大爷。煸香味了吧？哦。放点盐。哦，这个要放点盐。火太急。哦，火太急。哦，大爷是看着怕它糊了是吧，大爷？照这样的水。哎呦，还高山流水。哦，那是俺大娘是吧，大爷？哎。俺拿手大娘得比你小个10几岁吧，大爷？啊？俺拿手大娘得比你小个10几岁吧？让我小20。哦，怪不得我看着这么年轻呢，大爷。哦。哦，真年轻。领跑的。哦。大爷是那时候比较会说话是吧？哎，把我大娘骗跑了。骗跑了，放点醋。哦，这个要放醋。哦，得多放醋是吧，大爷？哎，这个放醋是为了增烧去香是吧？对。哦。放点味精。哦，这个放点味精，味精是百味之首是吧，大爷？哎。哦，百味之首是味精。要俺大娘过来给你帮忙的呀。哦，帮忙。哦。娶个这么漂亮的老婆，还得过来给你帮忙，哎，大爷命真好。哦，大爷，你这边的锅怪多呢啊！哎，30个锅。这个小碗放不了，得适当盆。哦，要用盆盛。哎，我放点味精。哦，再来点味精。都可以出锅了。哦，来点味精。啊，这个大爷，这个味精好像放了2次了呀，没事吧？一次不好吃。哦。就得放2次。来，老侄子出锅。哎呦，大爷出锅了！我侄子出锅了。哎呦，看看小辣椒。哦，太漂亮了，36块钱买了一个大黑猪肺。这一盆。这样。好，盖个帽。哎呦，大爷还给盖个帽。哎。满满的一大盆，大家看一下实不实惠？